我现在面前就是一个140英寸的画面，真的很震撼。叫地主，这牌要能输，我直接倒立起头。我可以躺着看，可以趴着看，甚至我可以背对着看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长新，今天可以用这个东西厉害了，雷鸟 AR 智能眼镜。外观真的就是墨镜的形状啊，该说不说，确实挺帅。这个位置呢，就是它的主机部分了。在中间这个位置是距离传感器，当你摘下眼镜的时候，就会自动熄屏。前面的遮光镜片是可以磁吸更换的，可以更换不同透度的镜片。拿开遮光镜片，这里就是它的显示镜片了。可以看到它的透光度还是可以的，这个地方是比较软的材质啊，还是挺舒服的。在两边这个位置给我一个扬声器，从这里延伸出一根连接线，我们把它连接手机。我现在面前就是一个140英寸的画面，真的很震撼，而且它非常的清晰，出乎我的意料。虽然它的分辨率是1080p 的，但是采用的是索尼的镜片，一边一个1080p，两边一融合，真的非常清晰。软件里面是内置的 3D 片源的，现在我看起来真的就跟在电影院一样。当我们连接手机以后，手机就变成了手柄啊，我们可以控制它的光标，点击就是确定返回，确定滑动。我感觉用手机控制比用头控制好多了，它不会产生那种比较晕眩的效果。连接电脑以后，我现在面前就是一个140英寸的显示器，终于不用再盯着我的13寸的屏幕了。我发现这样看稿子挺舒服的，我眼睛往下看就可以看见键盘，因为它不是全包裹的。连接电脑以后的好处呢，就是我看哪里，哪里就是显示器。我可以躺着看，可以趴着看，甚至我可以背对着看。因为它是有蓝音认证的啊，低蓝光无频闪。我戴着看着有半个小时了，几乎没有那种不适的感觉。当然，用140寸的画面打游戏真的很爽。4个3，4个8，4个9，兄弟们，叫地主，这牌要能输，我直接倒立起头。叫地主，不抢，压死炸你！完蛋了，这都能输？搞错了，再来。大屏居敢玩这种游戏？实不相瞒啊，我不经常玩游戏的。杀人杀人！啊，爆头！我用我的小屏幕啊，对面的人我是看不清的，但是在眼镜里面确实看得一清二楚。唉，算了，游戏还是不适合我，因为是有线连接的啊，所以它的续航真的很厉害。有多厉害呢？就是只要你的手机有电，它就一直能用。总结一下，雷鸟的这款 AR 眼镜，当你连接手机软件之后，你就进入了一个3D 的世界；当你连接电脑以后，它就变成了一个大屏的显示器。办公娱乐两不误啊，终于可以有理由买了。唯一的遗憾呢，就是音质有点小了，可能是出于隐私的考虑。但是正经人谁外放啊？搭配蓝牙耳机，它不爽吗？OK， 各位，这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对产品有什么疑问，可以评论区留言。最后拜托大家给我点个关注支持一下，我是长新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